小女孩刚滑下滑梯，就看到一头狮子死死盯着她，吓坏的小女孩尖叫一声，赶紧拼命往滑梯里面爬去。由于滑梯的出口实在太小，任凭狮子如何用力，始终都钻不到里面去。当小女孩好不容易快爬上去时，回头一看，狮子居然不见了。她怀疑狮子此时正蹲在出口，准备来一招守株待兔。想到此的小女孩一个手滑，居然从滑梯里掉了下去。她吓得抱头尖叫，不敢动弹。原本以为迎接她的是一张血盆大口，没想到妈妈把她抱了起来。而那头凶残的狮子已经消失不见，只留下地上的血迹和一只拖鞋。可狮子并没有就此收手，他又盯上了小女孩的爸爸。惊慌的男人丢下手机就开始逃，一人一狮就这样开始急速追逃。眼看狮子离自己越来越近，男人开始变得慌不择路起来。很快男人就一头扎进了水里，环视四周发现没有狮子的踪影后，男人这才放心地爬上去。谁知他刚刚露头，意外就发生了。